來此與是，相夫堂不是有規定，萬不能從此噶。你車來看。那是當今相國。大抵是玉堂撩客啩。快些上前拜見上爺啊！超用見罪吧。如此說得飯。我乜嘢？有他大參見上爺。老頭是誰？相爺聽聽。日暮跟隨連白髮，千山無藥救紅顏啊！有女瘋癲負斷腸，他只不着手繁華，終一回山。盧超容，適才間你能道出姓名，仲有3分瘋癲，都尚帶7分清醒。超容啊超容，正所謂男大當婚，女大當嫁。倘若嫁得當今嘅宰相啊，食不盡，着不盡，養也不盡啊！自豪於終身，自豪於顧盼噶嘛。聖上有什麼稀奇啫？要按此言差異啊！讓世間有天子甲凌於天后，呼風喚雨，作威作福。但係陰間有無宰相噶噃？只有判官不生史冊，邪正或開分明善惡。就算人間宰相嘛，如何？佢亦要落於人禍，上於刀山。雖然是問非所答，此女啊，語帶真鋭啊！盧超容，你既知道陽世間太子能挾牽子以令諸侯，操生殺之權，轉禍福之運啊！誰人敢稍逆其風，當死於無情棍棒啊嘛！人世間有怕死之人，但陰間沒怕死之鬼噶噃。人間有霎時禍福，但陰間沒冷拳相殺噶。只要有個葉還乾淨啊，又哪怕此女瘋狂有陣王輕戀，陰陽不辨並非閒。
歸去吧咯。唉，有女美兒豐有福難招受，眼白白睇住個金批飯碗都俾你一時打爛咯。扯吧啦，我哋。伯父，長者戀於繁華，不肯離庭以待上次，則風邪是真。奴翁看破繁華，不貪金白，急於下堂，則風邪是假。宰相閱人多言，何竟見識而盲？真風玉字都無靈藥，破除假病的我有神丹。盧超容，你且看誰憐，知不知接半閒堂，射程東又勝憂雲啊！盧超容，你真公野客，假變野客。奴僕都要立之為重，隨之為妾。且看黃昏近晚年，莫深深，我與你把臂進閒堂，試一試風花和並流啊！來呀來呀！來呀來呀！黃玉營金屋，係是丞相有心取利啊！哎呀，好啊！喜順啊，愛動手啊，輕歸下岸是優雅，有一個天真平啊，內溫啊，風月長。總覺得孤孤單單啊，常得歌情所幽啊，一條心總要負得夠人心眼，終小真多無事難，過是超容已成人茶飯任得盧超容你，苦盡元皇之舌，也難釋我不死之心啊！居侄兒回報，你在秀福依樹而我拈花之上，倘有雲英已嫁，又哪有此閒情逸致呢？究竟你所嫁作何人？丈夫又何在啊？你也問老夫啦，是哪一個？這個在案前。眼前？眼前豈不是老夫嗎？啊！是你啊！
房婦女都尚且毛骨悚然，能否許我帶女回家，藏於深山，困於秀谷，見到相爺耳目啊！相爺，侍女如此瘋癲，留之無益，任憑歸去吧。古語有云：欲蓋彌彰人啊，婦道人家曉得什麼？他談去吧。真是。佢應付為郎神之戀，投懷殺母不知慘。親疏難認已經狂，極龍可證風邪猛。因是此女了無人性，只識瘋天不知有婦啊！你怎能證明佢不知有婦啊？正是瘋癲可證啊！風有真假之分，難於置信。若要證明這個何難，老夫只有兩謀在後啊！行來！我舉棒都未能觀你先，落棒方知佢忍淚難，打在夜深的痛在耳。突然，睇住嚇，你細數佢幾嚴就會流淚啊！老頭兒講得好，站過來，有得上。相爺，啥呢？生什麼？我賞你一棒啊！哎呀！蒼蒼白髮有如風前竹，仲留得幾回嘆息在人間。不求半子拜婚前，只求風裏離冰灣老頭兒三棒都未能致命吧？好，帶老夫再加你一棒啊！人在心無電。
大冇用，忍開，將瘋女捆綁起來，拋出府門啊！伯父，相國門場乃萬民瞻仰之地，若是將瘋女捆綁，唔係拋出府門，容易惹人矚目，伯父了三思才好啊！恩師，此女了無日性，足區於門外，事無物義，萬分款待之恩，愧無義報，希望一校未勞，勸瘋女下堂而去啊！哦，你當真有此奇能？姑且一試啊！千，好，姑娘，你回家去吧。超容，我哋扯馬啦。可笑姚王派錯歐雲票，判官都認得，一信客下內參乎了。為怕謠傳能挑殺各向街頭，謠言亂語狂談。因私改去後，到夜黑參，互相國，暴風不赦，欲上災門環。咁多粒扯啦。心花空谷難，囚在劍山破滅，禁咗別世間。已經難。愛根已萬，哎呀！惡波已在，仍在減啦。為關變麻煩厭啊！你冇事啊嘛，超容哎，超容，你千不該萬不該，在出門之時與培生竊竊私語，我目睹上爺側耳傾聽，虎鬚微笑，此人奸險都不可不防啊！秀谷都已難安居，不如我帶你夜奔揚州，從頭顧住啦！啊，正一時。臨安有個奸丞相，魏明元哦，得搬下。哎呀，培生啊！在，今日若非你一旁提示，老夫早已都溺於其聲都不能自拔啦！唉，老夫一生重才，自悔當年放咗得個文天祥，何幸今朝得來一小培生啊！咁啦，你不如就在此安居後戰啊！雙杯紅梅閣下，又有書齋。清幽二人，清幽可鑑噶噃。恩師，機無不棄，願粉身碎骨為恩義酬啊！天時已晚，丫鬟上等帶同裴公子到書齋侍奉。華真先行告去。請。敢不請自來堂上客，惹人疑惑在心間啊！嗰日你目光如炬鑑秋毫，何以今時相化？
莫非你見我口袋培生，所以你心有疑難，百思無解係嘛？當然，一這超容出門之時，與培生撞破親的，而且今日我在受到下面超容之時，便是隱約見一書生躲在店中，與培生同是一般而飯。原來如此啦！據侄兒看來，應該如何看待培生啊？伯父應把書生同下殺，再捕超容，枕上烹啊！桃花潭底濕天赤，果石絲藍水面橫。山上雲台萬丈高，碎骨絲鞋難辨家。李明。